透视易经解锁密码。大家好，欢迎收看禅宗说卦的实例解剖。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个亲手实践梦想的故事。很久以前，皇宫里面住着一个国王跟一个公主。因为国王只有公主一个孩子而已，所以国王非常的宠爱她。不管公主提出什么样的要求跟愿望，国王都会尽全力去满足她。那天因为雨实在是下得太大了，所以有很多地方都积水，地面上都是大大小小的水池，天上的雨水滴入水池当中，就会形成美丽可爱的小水泡。公主一看到那些小水泡，就觉得非常的迷人。她想，如果能把这些小水泡拿来做成发簪，然后再戴在头上，一定会非常的好看。所以公主就跑去找国王，请国王派人用小水泡来做成发簪。国王一听就知道这件事情不可能完成，他跟公主说，小水泡这种东西只要用手轻轻一碰就会破掉，哪有办法直接用手拿起来呢？更加不要说是要用它来做发簪。公主不满地一直向国王撒娇，甚至还用自己的生命来威胁国王。不得已，国王只好在全国贴公告，说要召集全国一流做珠宝的工匠。一开始，所有的工匠都不知道国王找他们来的目的，后来才知道他们的任务是用只能在水底生存的小水泡来做发簪，而且做不到的人就要受到惩罚。就在现场的气氛非常的沉重，大家都以为自己死路一条的时候，一个老工匠突然站起来说他可以完成这一个任务。在工作室里面，大家都非常的好奇老工匠要如何将小水泡制成发簪。结果老工匠不但没有任何的动作，还转头对国王说，亲爱的国王，因为我的年纪实在是太大了，水池中的小水泡那么小颗，以我目前的眼睛根本就没有办法分辨哪一颗比较漂亮，所以我想要请公主亲自来帮我挑选。公主非常的有自信，但是当她的手指一碰到小水泡，小水泡就破了，到最后全部的小水泡都被公主用不见了。公主这下才知道，原来她的要求根本就不可能完成，她是一个无知的人，为了无法实现的事情浪费那么多的心思跟能力。这个时候老工匠站出来称赞公主，说她是一个知道反省自己的乖孩子。国王好奇地问她，为什么你明明知道不可能拿小水泡来做发簪，你还要公主替你选择哪一颗比较漂亮呢？老工匠回答，这个道理就跟解铃还需系铃人一样，年轻人对生活比较有热情，难免就会有比较多的梦想，但是除了让他们亲自去实践之外，他们也没有什么办法去分辨梦想的好坏，不知道有的梦想根本就不符合实际的状况，根本就不可能达成。只有让他们亲身去体验，才能够知道自己错在哪里，只有透过不断实验的过程，才能提升自己，让自己变得越来越成熟。一，准备三个古铜钱或是一般的硬币，图案的那一面代表着阳，文字的那一面代表着阴，调整自己的呼吸，让自己保持在一个平静的状态，然后把钱币放在双手的手掌心，在心中默念今天的月令日支，然后拜请伏羲、文王跟周公指示你想要站稳的事情的吉凶好坏，接着摇动手中的钱币，把钱币轻轻地丢到桌子上，由下往上记录直出的六个阴阳。请示完内卦，也就是下卦的三个爻之后，
要再默念一次想要站稳的事情，继续直前臂，完成外挂，也就是上挂的三个爻。补充说明，月令日支相当重要，因为它可以帮助判断吉凶，所以要自行去查询万年历或是农民历。举例说明，国历111年3月18日，它的月令日支就是壬寅年癸卯月庚午日。三，确定好日支之后，接着要将空亡的部分找出来。日支是由十天干与十二地支组成的，两两一组配对，一定会有两个地支没有搭配到天干，这两个地支就是空亡。例如卜卦当天是庚午日，我们将天干和地支都配对好了之后，会发现戌跟亥两个地支没有对应的天干，所以是空亡戌亥。四，当我们在记录爻的阴阳时，要以少的为主。例如三个钱币中是一阳两阴，也就是一字两图的话，就要记为少阳。如果直出的结果是一阴两阳，也就是一字两图的话，就要记为少阴。如果三个钱币的结果都是一样的，就要特别记号了，因为这代表有变卦。三个钱币都是字，就是老阴，都是图案，就是老阳。在变卦以后，老阳的部分会变成少阴，老阴的部分会变成少阳。在装六亲之前，我们要先学会装地支。装地支的原则很简单，就是阳卦装阳地支，阴卦装阴地支。阳卦为乾、震、坎、艮，阴卦为坤、兑、离、巽。阳地支为子、寅、辰、午、申、戌，阴地支为丑、卯、巳、未、酉、亥。有一点要特别注意，在装阳地支的时候，要从顺时针的方向，因为子是乾阳之势，所以要照着子、寅、辰、午、申、戌这样的顺序来装。但是在装阴地支的时候，因为未是坤阴之势，所以要从逆时针的方向，照着未、巳、卯、丑、亥、酉的顺序来装。从初爻开始，顺序由下往上，每一个爻位分别代表的地支如下图。我们说过，十二地支有各自代表的五行。从右下角顺时钟来看，亥子为水，寅卯为木，巳午为火，申酉为金，剩下的丑、辰、未、戌都为土。佛有84000法门来对治众生的烦恼，就好像一支卦可以有非常多的面向来解释众生的问题。生活当中会出现一道又一道的阻碍，会让我们以为自己输给了生活，其实我们只不过是输给那个着急、惊恐跟忧愁的自己而已。人生中处处都是选择，快乐的过也是一天，痛苦的过也一样是一天。所以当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绝对不要逃避，应该要用积极的态度去面对，想办法来改变对我们不利的局面才是正道。今天就要用各种不一样的主题来跟大家介绍一些实际上发生过的案例，看是要如何透过易经卜卦推算出问题的答案，以及如何将我们曾经学过的解卦技巧实际运用到生活当中。
这支卦是方先生要问出书的状况，先来看卜卦以后得到的结论，结果就是如果方先生出书的话，会赔钱的几率非常的大，所以不建议他出书。卜卦日期是壬寅年丙午月壬寅日，空亡是辰巳，方先生卜到的卦是火雷四合，动第二爻变火泽魁。方先生他们家在当地经营一间很有名的传统豆腐专卖店，店里面不但有他们手工做的豆腐，还有在卖他们做的豆花还有豆浆。方先生小的时候就听他爸爸说，他阿公以前就是靠卖豆浆将他们七个孩子抚养长大的。方先生听了很多他阿公创业的故事之后，以及他爸爸是如何改变经营方式建立这间专卖店的经过，他非常的感慨，认为像上一辈这样脚踏实地认真打拼的精神绝对不能被遗忘，因此他才想要出版一本书，将长辈他们是如何奋斗的故事都写出来跟大家分享，也能够当作是一个记录，提醒后代子孙要继续的努力经营这一间店。不过方先生也知道现在出书的市场很萧条，他虽然想要出一本书留作纪念，但是也不想要浪费辛苦赚来的钱。方先生不求出版这本书能够让他赚大钱，但是至少不要赔本，所以方先生才会希望先透过卜卦来知道他若是出书的话能不能得到财力。先来看四爻的部分，四爻做的是未土的七财，财爻不但旺相，又跟月令十六合五位合的情形。四爻的七财旺相代表方先生本身的财务状况不错。接着是应爻的部分，应爻做的是寅木的兄弟，动卯木的兄弟化进神，兄弟临日辰是有根的状况，兄弟会克财，应爻的兄弟不但会克四爻的七财，而且兄弟还动化进神，克财的力量加大，当然方先生赔钱的可能性就会增加，所以才不建议他花钱出书。总结来说，旺相的财爻持势代表方先生本身的财务状况是不错的，加上有月令来生合子孙生财，表示虽然出书不会赚钱，但是方先生还是能够透过别种方式赚到钱。方先生卜到的卦是火雷四合，动变火泽魁，应爻的兄弟动化进神，兄弟旺对财不利，应爻的兄弟克四爻的七财，初爻子水的父母休囚又月破，父母代表文书，这样的卦象对出书是不利的，所以才会说方先生若是要出书恐怕会赔不少的钱，最好是不要冲动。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身体健康心安宁，投资求财必得利，一起学易经，家庭幸福永同心，修行路上可见性。禅宗说卦节目户持账号42274784，户名十方法界基金会。这支卦是陈先生要问投资私募基金的状况，根据卦象的显示，陈先生对这一个投资案有一些顾虑，所以最后选择放弃投资的可能性比较大。卜卦日期是壬寅年丙午月丙申日，空亡是辰巳，陈先生卜到的卦是地水师，动初爻二爻五爻跟六爻变风雷翼。陈先生是一个企业家，最近跟他长期有往来的银行问他要不要投资私募基金，投资的数目是20万美金。陈先生本身对投资很有兴趣，所以就马上问对方其他的细节。银行方面跟他说，私募基金因为不公开发行，所以只开放给资产规模有达到限定标准的人士来投资。私募基金的优点是投资的限制比较少，可以操作的空间也比较大，而且保密性还很好。但是这种投资的方式当然也有缺点，缺点就是对投资人的条件限制比较严格，而且
市场的流动性很低，虽然这是一个高报酬的投资方案，但是相对来说要承担的风险也会比较大。不止这样，而且选择私募基金的投资方式非常需要耐心，因为通常会需要投资好几年之后才会得到财力，甚至很有可能会因为投资环境的改变造成投资的绩效发生大变动。陈先生并没有当场就答应银行要投资，他只说他要再考虑一下，也因为这样陈先生才会希望透过卜卦来知道他若是投资私募基金能不能赚到钱。首先是四爻跟应爻的部分，四爻做的是午火的七财，七财临月令是旺相的情形，应爻的父母动画卯木的子孙，卦画反盈，父母有日来福，四爻代表陈先生，应爻代表私募基金这个投资案。四爻的七财克应爻的父母，表示陈先生对这个投资案还有顾虑。这支卦里面总共动了初爻、二爻、五爻跟六爻这四个爻，诸爻乱动有事难成的含义，所以陈先生最后选择不投资的几率是比较大的。初爻乙木的子孙动子水的兄弟回头生，子孙动虽然能够去生四爻的七财，但是因为子孙休囚无根，又跟日支寅申冲，所以对生财的帮助并不大。二爻尘土的官鬼动寅木的子孙回头客，官鬼旺相又落空亡，官鬼动会泄财气。化爻寅木的子孙不但休囚无根，又被日支寅申冲冲散，子孙有财源的含义，所以对投资来讲这不是很理想的卦象。五爻亥水的兄弟动巳火的七财，兄弟有日来生是有根的状况，兄弟是劫财之神，对求财是不利的。总结来说，四爻无火的七财克应爻有金的父母，表示陈先生对这个投资方式还有一些疑虑，所以才无法轻易的做决定。而且这支卦里面总共有四个爻都发生了变动，有一句话叫做诸爻乱动事难成，接着又卦画反盈，表示陈先生反复思考之后觉得20万美金也不是一笔小数目，虽然银行方面向他保证能够给他每个月都拿到不错的利息，但是投资必须要花9年的时间实在是太长了，毕竟谁也说不准下一秒整个投资市场会发生什么事情。陈先生还是希望自己投资能够比较稳定的回报，所以他最后还是选择要放弃这个投资案。这支卦是张小姐要问地区房地产目前的状况，卜卦以后得到的结论是目前这个地区的房地产已经算是受到阻碍，没有办法顺利发展的情形。卜卦日期是壬寅年乙巳月乙酉日，空亡是午未。张小姐卜到的卦是坎为水动五爻变地水师，张小姐是不动产中介公司的员工，他非常关心地区房地产的新闻。受到疫情物价上升以及政府政策的影响，房地产的成交率受到非常大的影响，尤其张小姐负责的案件大部分都是豪宅，所以对这方面的消息就必须要特别的注意。他看到资料知道最近这2-3个月在这个地区的房地产买气相当的差，甚至成交的豪宅还不到20户，有的豪宅甚至卖了超过4-5年还没有完全卖完，有的新成屋都已经卖到变中古屋了，但是价格依然还是很高，来买的人一样也是不多。因此张小姐才会想要透过卜卦来知道这个地区目前房地产的状况如何。我们先来看四爻的部分，四爻做的是子水的兄弟，兄弟有日来生是有根的情形，兄弟此事不适合求财，当然对本身就是不动产中介想要赶紧将房子卖掉的张小姐来说就会相当的不利。接着是应爻方面的解释，应爻做的是午火的七财，
财爻虽然有月来福是旺相的状况，但是落空亡，财空就是看得到吃不到的意思，基本上赚不到什么钱。也就是说，张小姐若是想要跟以前一样，在短时间内就将房子推销出去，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五爻虚土的官鬼，动亥水的兄弟，官鬼旺相，官鬼主烦忧，而且官鬼动化兄弟会泄财气。化爻的兄弟跟月令四害冲月破，官鬼化破代表目前房地产市场是属于表面好，但是实际上不理想的状况。再加上五爻的六兽做的是白虎，白虎有大量财务损失的含义。总结来说，张小姐卜到的卦是坎为水，动变地水师。本卦六冲，因为四爻座有日来生的兄弟，兄弟持势对求财不利，而且这日卦的财爻还是空亡的状况，理所当然对房地产的交易状况来讲就会相当的不乐观，因此才会说目前这个地区的房地产很难会顺利发展，有无法继续前进的现象。这日卦是高先生要问他岳父生病的状况，卜卦以后得到的结论是高先生他的岳父最近身体状况会越来越不乐观，而且他的病症应该是拖不久了，家里的人要有心理准备。卜卦日期是庚寅年壬午月癸丑日，空亡是寅卯。高先生卜到的卦是泽雷水动初爻变泽地脆。高先生他岳父前一段时间被医生诊断出得到鼻炎来，其实病人的身体早就有迹象了，他连续一个月在吐痰或是擦鼻水的时候都会看到血丝，而且病人还会出现眼睛看不清楚以及一边的脸麻掉的状况，但是病人都以为是自己工作太累，没有将他当作是一回事。一直到高先生他们发觉事情不对，送病人去医院检查之后才知道病人是得到鼻咽癌，也是这个时候他们才知道原来就算是不抽烟也不喝酒，也会因为家族遗传长期接触到太多工业原料，甚至是吃的太多腌制跟加工食品的关系，提高得到鼻咽癌的几率。医生进一步做检查才发现癌细胞已经转移到脖子上的淋巴了，虽然很快就安排治疗，但是病人的状况还是没有好转，甚至有越来越差的现象。高先生他们非常担心病人的身体状况，所以才会希望透过卜卦来知道他岳父的病症有没有办法稳定下来。我们先来看四爻的部分，四爻做的是尘土的七财，旺相又有日来福，财爻持势就表示病从口入。应爻未土的七财不但跟月令午未合，还跟日支丑未冲有暗动的行情，七财动会去生官鬼，对病人来讲是不利的，因为这支卦主要是问长辈的健康，所以用神看的是父母。初爻做的是用神父母，动未土的七财回头客，父母休囚无根，还被约定子午冲冲破了，久病逢破就表示这个病不会拖太久，因为留给病人的时间不多了。化爻未土的七财被日支冲化散，用神的父母化克化散，再加上五爻元神酉金的官鬼不但休囚还入日暮，是无用之神，无法加强父母的力量，这对病人来讲非常的不利，表示病人会有生命的危险。总结来说，问长辈的状况，用神看的是父母，用神的父母不但月破，而且还动化忌神旺相的七财回头客，财克富，久病化克化散，就表示这个病再拖也没有多久了。再加上这支卦里面有三个能够克用神父母的财爻，而且用神化忌神或者是忌神化用神都是大凶的卦象，因此才会推断出高先生他岳父的病情很不乐观，建议他们要有心理准备。后来根据高先生的说明才知道，病人在未月的时候
就过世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实例解剖，希望透过今天的解释可以让大家更加的了解如何透过易经来替自己指引方向，解除疑问，走进易经的世界，了解卦的运用，掌握自己的命运，让您拥有幸福健康的人生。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次再见。